什么？谁能摆脱这生死的枷锁？一辈子不过，春秋几十个，可生活让我背负了太多。人生取舍，不将上下求索，健康快乐是最大的收获。人生归期是一道道坎坷，纵然太多苦涩也别无选择。就算这条路沦落，也要努力拼搏赴汤蹈火。人生匆匆又几何，我们哭过累过也笑过，当生命到了这一生有太多不舍，才明白这一生有太多不舍。这一生有太多